好，继续我们就要来掌握的是，总统蔡英文真的是在国安会议上讲出这种话吗？他居然呢是说国安会议很无聊。我们就要来看到的是呢，这个何景荣他就有说，在2017年的一个小餐会上面哦，那总统蔡英文他来了嘛，就跟大家可能想开玩笑，可能想拉近距离，他脱口而出的是啊，刚才的国安会议好无聊哦，听到快睡着了。他听了呢，觉得说有点夸张哦，太夸张了。那今天立委李德维说，如果这件事情是真的，因为毕竟是2017年的事情了嘛，如果这件事真的，那还真的是对不起全台湾2300万的国人。那么呢，他说总统蔡英文对于这么重要的国安会议反应居然是这个样子，显得自己是个草包，是人民的悲哀。那么下个礼拜也要开国安会议啊，那么洪孟楷就说啦，下个礼拜开国安会议要讨论什么呢？召开前先说明苏内阁要不要改组，若不改组呢，也应该要说明理由。如果要改组，那么现在的国安会议不就是来演戏吗？赖世葆怎么说？蔡英文现在呢被爆料说，2017年曾经说国安会议很无聊，那么现在干嘛要开这个会？下礼拜就不用开了吧？依法所有的权力都在阁揆的手里面，总统呢只有召开国安会议的权力，某种程度上他其实还想紧抓权力不放吧？那么林鹤鸣其实当年是在现场的，他2017年的12月15号，他人是在现场的。他说何景荣的发言呢，通篇是自己这边幻想脑补出来的。2017年的事情你现在才爆料，而且重点是这种是消费别人的操作，他才觉得你才无聊吧。好，他在说何景荣很无聊。那么关于呢九合一被败选的这件事情哦，这种蔡英文也是被问到啦，他在今天呢是皱眉好不回应，虽然脸上戴了口罩看不太清楚他想表达的是什么样的心情哦，表情看不出来，但至少呢他是不回应的，且眉头一皱，好，他没有要说话的意思。那么现在呢赖清德又要选党主席嘛，他就有向党员报告败选的原因，但其实哦，从上到下，包括像是黑金的问题、论文的问题、民意的展现、执政的表现跟配合度都出现问题了。其实郑文灿呢，现在呢在做检讨，他统整出来的一些问题所在。那么作家苦苓他又说话喽，他说赖清德的五大重点是不能够抄论文，不能够搞黑金，不能对民众一度不回。好，记者发问也要记得回应哦，可以失败，但不能失智。这次民进党输了。但是台湾人是没有输的。继续还要来回到刚才我们不是有说吗，有学者爆料说2017年总统蔡英文有特别说这个国安会议很无聊，那么等一下呢我们也会给你看最新的访问。好，紧接着我们还要来掌握的是，经常院长陈菊今天上午有率全体的监委前往行政院，那么苏奎致辞的时候说他知道没有100分的政府，还有很多做不好不足的地方会检讨，那么也说选民的反应呢他也会特别来掌握。苏奎甚至说15万的公务员当中难免有所谓的败类，但是呢大家都还是尽心尽力，这是绝大多数人都是非常用心的，而且呢在撑起一片天，要施政做出好成绩。对此蒋万安说，行政院长是公务员的大家长，他可以针对个案指出，但是不能用广泛性的批评公务员，而且这两个字实在难听，打击士气。那么紧接着我们就来的苏院长，哦，真的很辛苦，台湾人有一句话讲，做到老官，风险到老烂，但是最后大家都知道真的很辛苦，哦，就在辛苦中，我们不断的在进步，反省、检讨、在进步。没有100分的政府，虽然我们提出来许许多多的报告，也看到国际权威机构给我们很多的肯定，但我们是有很多还做得不够好、还不足的地方。从选举的结果看到选民选票的反应。我们也深刻检讨，知道还要更努力做更好。我要特别讲的是，这几年来我有幸带着全体公务人员做，就是像这样的公务人员，他们是夜以继日不眠不休，哪怕刮风下雨都继续撑着走，所以我们完成的最辛苦的是他们。公务人员35万难免有败类有不孝，但绝大多数他们真的是用心用力，而且一辈子尽心尽力，而且没有人注意。好，继续
来掌握的是未来内阁要如何改组，也是引发了热议。像是陈其重的去留也是备受关注。他指出自己在中兴大学服务了16年，有一定的戒掉时间，那么最后也是要回归学校。有人在说，是不是想给自己台阶下呢？他也提到说会回归农村，他说自己是来自农村，那么农业本来就是一辈子想做的事情，退休之后想好好种地瓜叶。他也指出，有天离开农委会之后，记住的不会是纷纷扰扰，而是他个人的去留是完全不重要，哪些官职他完全不在乎，因为他希望的就是个人退休后的心满意足。好，免疫力会降低，然后我们说睡觉是美容觉，女生睡不好，这真的是不止脾气差，皮肤也会变差。旺旺现在推出了一个新产品，叫做梦梦水，独家的配方呢，可以启动入睡的关键。怎么买呢？来 QR Code 快点购，扫一下。